欢迎观看香港米埔区生态教育影片。这片区域培育着一大片红树林。红树林不但能为海洋动物和候鸟提供栖息地，还能防风、巩固堤坝，净化海水和空气，对人类有很重大的贡献。在左手边的植物是红树林最常见的植物——秋茄，又叫水笔仔。它的特点是利用胎生的方式提高后代的存活率。在右手边的植物呢，就是同花树，它的花可以用来养蜂，得到质量比较好的蜂蜜。但同花树的种子有毒，因此利用同花树的时候要注意。在同花树下为有各色的蟹类动物，为泥滩营造了一片生机。而这种比较矮小的植物是老鼠乐，它的果实呈椭圆形，后面拖着长长的尾巴，就好像老鼠的身体和尾巴，加上叶边有尖锐的锯齿，所以就称之为老鼠乐。而这种树叫木兰，它高20多米，淡红色，通常会用作颜料之用。在前方的植物是海漆，它是有毒的，会导致皮肤很痒，入眼会引起短暂的失明。